小鱼人莫基姆斯一家。蜗牛和黄鹂鸟。这一天，莫基姆斯和小狗道格尔来外公的果园里玩。果园里有很多刚开始发芽的葡萄藤。外公，你好啊！哈哈，你好，莫基姆斯，你好，道格尔。外公，这里有只蜗牛，你看它爬得好慢啊。那是因为蜗牛没有脚，它肚子下面生有一种能动的肉足，叫腹足，这就相当于蜗牛的脚。外公，哪有我肚子的肉多吗？莫基姆斯，你肚子上的肉可比蜗牛多多了，但是我们有腿有脚，不用肚子走路。一只黄鹂鸟，黄鹂鸟也发现了蜗牛。小蜗牛，咻咻咻，没有翅膀，慢慢走。讨厌的黄鹂鸟，不要欺负蜗牛，你走开！莫基姆斯，蜗牛虽然爬得慢，可是它每天坚持往上爬，总有一天是可以爬上葡萄藤顶上去的。外公，蜗牛为什么要爬到葡萄藤顶上去呢？因为顶上的葡萄最甜美，蜗牛慢慢往上爬，等葡萄成熟了，它就可以吃到美味的葡萄了。哇哦！外公，我们又来了，你好啊！你们好，莫基姆斯、道格尔，你们看，美味的葡萄成熟了。哇哦，真好吃！外公，我可以帮你摘葡萄吗？当然可以，不过你得很小心。哇哦，外公，你猜我发现了什么？我想我猜不到。莫基姆斯发现了一只正在吃葡萄的小蜗牛。是那只坚持不懈的小蜗牛啊！看来它已经吃到最甜美的葡萄了。外公，我喜欢小蜗牛。我不喜欢黄鹂鸟。小蜗牛不怕困难，坚持不懈，你要向它学习。黄鹂鸟虽然嘲笑过蜗牛，但是它会吃害虫，能帮助葡萄健康茁壮的长大，所以外公更喜欢黄鹂鸟。我明白了，蜗牛和黄鹂鸟都有自己的优点，它们都值得被喜欢。我喜欢小蜗牛，而外公更喜欢黄鹂鸟。莫基姆斯，你真是一个聪明的孩子呀！道格尔是一只勇敢的小狗。外公，我帮你把葡萄摘完吧。好的，莫基姆斯。莫基姆斯和渔人外公配合着，很快就把葡萄摘完了。莫基姆斯、道格尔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好的，妈妈。再见，外公。再见，黄鹂鸟。还有我最喜欢的小蜗牛。再见。